家里没有削笔刀，于是老父亲直接利用家里的车床给儿子削铅笔，一削一个不吱声，不仅很平整，而且削完一点毛刺都没有，瞬间秒杀市面上所有的转笔刀。网友表示，以后不想写作业，就说家里车床坏了。对。注意看，这位小哥正在水里收集海胆，每次小哥都会敲开一个，跟周围的鱼儿一同分享。海胆被打开的一瞬间，鱼群立马围了过来，如获至宝。钓鱼佬表示，海胆大窝越钓越多，下次鱼饵就用它了。必须的。近日，一位小哥为了跟同学们增进感情，偷偷给班里的所有男同学每人都写了一份表白信，分别放在了他们一下就能发现的地方，相同的时间，相同的地点，好一个烽火戏诸侯。网友表示，再给老师塞一张，就说有人约着打群架。